因为这一场大火变得一贫如洗。别说了，你当初也太不容易了，都不敢想象你是怎么撑过来的。那个时候家里烧成白地，都是靠我爹的好友们凑钱才把医药费交上的。幸亏我们家在老家还有几亩薄地，也有一批药没有入仓，把这些全部都贱卖了，钱也够我们苟延残喘。那文春里呢？文春里的房子后来卖了吗？都烧成那个样子了，能卖多少钱？不过是一点地皮钱罢了。我家还算好的，我大哥做了医生，薪资还不错，养得起家。可是还有多少街坊邻居因为这一场大火变得一贫如洗。别说了，我要是早点认识你就好了。要不是在重庆耽搁了一年，不然我就可以早点回来了。若是你遭遇的苦难真的同荣家有关，我该如何自处？但若你家没有出事，我们又是否还能遇见呢？